镍牙玉妆容教程来了，用淡橘色打底，铺好底色后注意晕染边缘，假设眼线画这里，下眼影这个角度往下带，带金闪的棕色加深眼尾，再用这个粉晕染整个眼眶，看上去更有枯后楚楚可怜的感觉。腮红先用一再用二，一较大范围，二涂在脸蛋中央，画龙点睛的部分来了，混合这两个颜色涂在鼻头还有衔接一下旁边，比脸颊更红一丢丢，但是整体也很和谐，眼线是比较自然的平拉，不要拉太长，稍微拉出一点就可以了。永野牙玉眼睛大大，卧蚕也挺大的，大胆的定个形状，注意晕染。假睫毛选中断长两边短的款，眼头只画一丁点，保持清爽的妆感，又放大眼睛，延长双眼皮褶皱。仙女落泪少不了亮片，先用仙道不行粉尖人鱼肌色，再用闪道天际香槟色，注意我涂的范围。眼妆一共用到这些色，最后是收尾，看看哪些不足。完成惹。抖音。